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个小明。今天我们潮水那边潮水比较晚了，然后我们今天就不去抽水坑了，兄弟几个一起来这边钓鱼。今天我们带了2种饲料，活虾还有那个红虫过来钓，看能不能钓到一些大鱼吧。因为这个桥墩底下的话，经常有大鱼在这边出没，试一下看看我们兄弟几个运气怎么样。来了，一来了。谢谢光啊！溜，这条不是很大，我一定要把它拉上来了。今天第一个，你要不要看活虾？阿西那边活虾，看活虾能不能钓大鱼。我要上钩了。嗯？我多大啊？你给搞多大鱼啊？19公搞的。里面有了。这大了。19公搞的跟什么似的，是吧？里面有了。搞就搞大了。我今天用的是18号的钩，18号的钩，像小鱼我一般都不钓。明月空军。不过我已经早就钓一条了。小鱼它这喜欢吃我的饲料，它小的它照样吃。喂，中了！喂，挺大的，看见没有？嘿，就算是19公也比你那个大。嘿嘿，村子，嘿嘿，看见没有？我要钓就钓这个，我钓就钓这个直接握，你这个什么东西你给我呀？我真没加油的。好，上钩了。喂，小村子，这哪里村子啊？好古，这哪村子啊？这里村子吗？这个是这个。这不是村子，不一样的，哪里是村子啊？这个平路知道吗？我这个平路。今天我第4天了，4天没抽烟了，阿星。差不多。你们2个这里像不像？差不多，反正就前面1、2天不适应。这次一定要下决心把它戒掉，因为我们这次的话，3个人决定了，如果谁被任何人抓住的话，就罚款1000，然后请客，1次1000啊，不是抓到1000就1次1000了。反正我是绝对不会让你们罚的。我也绝对想戒烟，我是经验丰富啊。1年戒几次？对。哇，别了，别了，哇，你这把它吃了，OK，来我过呀，别，吃了，大鱼，我们抓鱼了，OK，冲，这帮忙，摆没过来，来呢。多大？你搞的啊？挺过了，挺大的，反正很大的。我摆毛啊，摆毛不，帮忙弄一下。太2个人，我怕这个绳子受不了。你看见没有？拉不过来，我的绳子都不敢拉太紧，知道吗？这次没有，我知道没有挂鱼的，肯定是鱼的。哎，就风啊，老弟，从来没有这么过瘾过，阿信哦。看到尾巴了，看见没有？嗯。对啊。哦，抽吧，来，阿信，大哥，来，抽吧，来。哇，鲈鱼。多大？哇！你说多大了？
我屁股上的吧，我屁股摆。来，哦，拉过来，阿木，妹妹，人在后面，哎，爱动啊！你来赶过来，来点，你朝呢，出去朝呢。哇，好了，飞了，这么大，这个几斤呀？5斤，4、5斤应该有。哇，这个怎么压斤？哇，哎呀，结果啊，这个怎么样？我把这个大斤。哦，你看，虾都给它吃到这边过去了。OK， 应该不会咬我。你的，把心给搞掉。这些都是螺吧？捡来啊！这都是大的水螺啊，这么多，你看，我这边还有，你看吧。捡来还废话？我肯定要把它捡来了。我真的这么多螺，今天都是惊喜，你看吧。你看嘞，你看嘞，这个是多个亿呀，多个亿的嘛。看了，咱这都做完了，能不能？这样，여기多吧。这样，저도 와로 먹어야 이거는. 언니가 먹어도 되나요?随便点就一碗了。走，我们去其他那里找一下。哇，这个，你看这个都是大家伙，真的是大家伙，这么大的螺真的挺大的，大家伙，黄彪彪的。别捡了，这捡来干嘛？走了，差不多走了，随便煮一个就一碗了。这是春花干的事情，你在干什么？春花，我感觉，他走了，他也给下山了，走了，回家。走，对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个小明。我们今天找的这个水坑的话，这个位置极低，然后这边旁边的话都是大石头吧，都是藏货的好地方。看一下我们兄弟几个的运气怎么样啊？今天还好有来，不然就损失惨重了。嘿嘿。螺都是大个几哦，你看，这个锅背，你看。锅背也这一排过去都是。你看这个锅背，今天这个都是大个级别的锅背。这边拍都是。你看这个锅背炖蛋。那这个拿去炖蛋，那个蛋呢，喝起来特别的鲜美。你要炖给我吃一下，我明天有没有去台抽水机？这个蛋哈。老婆，今天来赶海就赶海，你穿这么漂亮。这么漂亮。这个如果不漂亮，那什么漂亮？别在那边抱大腿。抱大腿，你的大腿够粗吗？小心点。开了，哇，里面打花了。哦，这边了。
我看见没水了，9个，有没有？哦，这边看到一条鱼了，哎，黑毛鱼啊！哎，看这条能不能过？哎呀，哦。哇，这个五货这里面有货啊，红溜溜的。哎，哦，不止一条啊！看见没有？阿弟打花的声音听见没有？看，赶紧抓！来了！哇！哎，这种地方抓鱼真的太累了。没地方施展啊！这边可能就能看得到了。这边，哦，这再过来，这边有一条。这边。哦，这样多大啊？哎，哦，哎，不止一条啊！哇，里面很多。哎，至于这个啥都不管了，石头缝里面，哎呀！头钻进去，拉不出来。听见没，阿弟？小的被我拎出来，拎出来。大的头给它钻到那里面去。看不到吧？哇，什么呀？我靠！龙胆。拎出来，头给它装到石头缝里面，没办法，把它拎出来。哇！哎呀，这个袋子，哇，这个贵。我可以，干嘛？你看，你看看，看那个锅里面，你看，哎，对。看见没有？这个什么东西啊？都是大家伙。啊 ，OK， 都是大家伙，10几公都这么大。OK， 我们今天就找一下。大伙海蛇，稍微小一点，放进去，拿不出来，这头给它抢死一下。我们这边的海域没有海蛇的。哇，这个螃蟹肚吗？螃蟹的肚啊，弟兄。哎，看见没有？青蟹，这条跟那条秃呢。哎，这，来，喂，哇，这个大家伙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吼，来了，喂，阿峰，嘿，石头蟹这么大，算挺大了。哇，那么大的螃蟹抓一下，再做这么小的，感觉就不带劲。差不多了，找照片了，上面这边，找照片了，就
来看渔获吧。今天那个龙胆石斑还有黑毛鱼，然后这个十九公抓了这么多，然后这边金蟹抓了一只，阿星你可以带回家给你女儿吃，我今天我就不动它了。算你。然后我从妈这边清场了，他舍不得回家，走了回家了，老味道呢？等我，哎，他们拦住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明。2022全民赶海节开始了，正好也是开渔季，然后我们今天就把这个水坑给它爬了，看一下能抓点什么渔获回家吧。阿布，开爬了，直爬。哇，今天这个地瓜粉最主要的，我觉得还是要看海力，然后它有我们自家手面上的虾皮，先上加鲜。很有食欲的。那个很好吃，我刚才试了，多一点，但人家太小。这你先吃，这你先吃是吧？不死啊！来，我来，哇，特别喜欢这个小虾米，加一点就比较新鲜了。哎，海上吃着春花的面条，春花现在这连溜粒都煮的这么好吃，好不好？牛啊，来，最韩网啊，韩网最少的啊，吃了有力气干活。得吃啊，吃完抓鱼啊，吃完抓鱼去喽，来吧。哇，这来了哦！哎，我厉害鱼哦，看到鱼哦，刚刚一条，这样的。下过来，来，看吧，红吧，你呢？哇，干嘛？哟，看不看？这哎，你的，一条就是大码，哇，红眉标，大的红眉标，这里，我在，来，我等我，哎，他们拦住，哇，到那里了，哇，这样抓，来了，抓住，哇，一条，对的，公安跑出去，大主来，公安跑出去吧，太难捉了，我刚才这样子就摘了，看不止一条，你看，一下，这老的，抽了，对，哎呀，这上面你看一个海豚啊，这边19公，你看点鱼了，这里面还有，还有这个你看，喂，长哪里啊？不要，哎呀，你看19公一窝的，这个你看小的，来不要。这样的了，不要。哎呀，这里看。好，来了，李总。哎，包公，哇，上面19公很多，你看，拿过来，偷的，我把它偷掉，对吧？大家再看，你看，来一个，小的不要。拿到你美女，来放到啊！这个生猛的哦，除了我是他的对手，他没有对手的。这边还有人，哎，这个老，一路啊，这个小的，现在抱着鱼要来了，你看后我看啊，好来。咱这盲鱼，小心别咬进去。哇，别给它咬进去。来了，哇，这给打花了，这兄弟们。哎，哇，来了，
哎呀呀！哎，按住，坐住了，坐住了，回住了。哎，哎，哎呀，按住，回住了吧？我来了，哎，别打花了，别打花了。来，走，溜，哎，弄两个，嚯，可以吧？哇，你看看，小的鱼很多是吧？小的鱼很多，你小的鱼，看吧，有海鱼了。哎，按住了，哎狗太滑了，漂亮吧？我的身上你看，哇！我靠！哎，送出去！还行，你送出去，哇！知道吧？对，差点手指头给他咬一下我，哇！厉害，比我都还大，我救不来，给挡得住。我闪得快，哇，这么大了，大，比过来1多，这脚你看，我大拇指这么大，你看东都长起来了，哇，成年老货。现在螃蟹的季节就快到了，很多朋友说去螃蟹坑抓，去螃蟹坑嘛，哇，差点给它咬进去，这个硬货你看嘛，哇，阿伯关了，水关了，现在小鱼很多，关了，哇，还好没事，来，你录，这边看，十几公很多啊。他这个打着我屋子僵了，手不敢伸进去了。你看这小的十几公，哇靠，做个米一样的。哦，要大了来。哦，来，看，这是8爪鱼了。这个在那边，装到里面去了，呼吸，装里面去了。哇，吸里面去了，很紧啊。哇，按住了。哎，来了！哦，8爪鱼，哇，拉了半天，哇，那个螺眼的螺，你看嘛，到处捡到了。阿爸还有没有？没有就差不多了。来，看鱼货了，来，哇，来喽，放到卤里面，看鱼货了。哇，今天这个红骨鱼，哇，2条，都，还有这个，哇，今天这个值钱货，漂亮嘛，红彪彪，还有青斑鱼了2条，哇，红蓝鱼，哇，8爪鱼啊，还有这个差一点给他干一口进去，这个咬进去手都给他干掉了，还好有经验，那差不多了不？走了，放点水进去，走了回家，拜拜，吃饱饭进去了，走嘞，走，哇，差你点咬了啊，满的都是海葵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明，兄弟几个今天来到新的海域，抽到新的水坑。这个水坑我从来没抽过，然后这个水坑的话非常深，希望有好的收获吧。好吧，开搞，还是新的坑，干就完了。哎，哇，这边螺特别多，虽然不是很大，但是也捡了差不多有3斤多，都是这一种。我那个侄女是小女儿，她妹妹的小牛啊，天天说舅妈你螺歪一点就吃，她特喜欢吃，特别是这一种小一点的，每天都交代我有的时候就捡一小把，她也吃一顿，斤多了，还没开始捡呢。海龟饼，有1个了，超级大的。这都在这个地方。好了，根本就吃完了，太多了。海龟多的米一样，哇！看到你看这个海盗密密麻麻，哇！我那边讲完了，你看。看到你看，
我水灌进来了，哎呀，走，太多了，你说，哇，我这边呀，我听到黄鱼了，金鱼这个有毒人，别把它别的吃了，别站着，回头我看，大家伙，注意倒水涨潮了，我看你看，用那个一群的去上来，哎，跑鱼了，哎，我给跑鱼，哇，这家伙，好多了，哎，今天过，你了吧？哇，大家跑出鱼，喷的都是鱼啊！肉，你看，你看，哎呦，你看，哦，你看，那就被农业加一点，再加。对，给它扎进去，先往那看，朝着速度要快一点。对，底下海胆很多，手给它沾猫过了。哎，这边过来了。这里有人压力。跑了，你看，你看，10几公里，看，哦，做了个米一样的。哎呦，哇，录像跑来，这样，立个了。我踢，底下海胆太多，哇，这是，你来，你了吧？哎，泡面有两个，哎，龙啊嘛，西安嘛，哎，小猪，漂亮吧？看到吧？哇，身上你看，长这个后油了，长头了，快点走！哇，你看，我羡慕，操！哎，弄啥了？毛里，手再扎进去了。哎，这个，别动，别掉，看3个，3条，八爪鱼，你看，哦，迷你小八爪，做啥的？在，吃掉了。是不是啊？记住了，哇，留着，嘿，可以了，漂亮吧？快点，到土了你还跑？当然，哎呦哈，没事，快，我往上去，哎，当然来小的不要，看看这个，来了，这个海龟，你看，密密麻麻都。来，哇，红吗？还有吗？哇，还有个没了，收到锅里面。中华还没挖的龙尾呀，中华。这个海螺都挖了，你看这个一窝螺，你看见没有？螺海葵，你看，哎呀，这个你看，密密麻麻。你看只有这边一窝就100了。我嘴都没空挖了，这边挖我嘴都没空挖。哇，这你看，底下你看海胆啊，黑了，我那边你看，哦，一窝海。OK，在拱了一堆了，哎，海胆也成群扎队了。走了，长超了，快点，挖点够吃就可以了啊。对，好了，谁？长了，看错了，快点。今天这个你看，哇，大的红标标，这个还有这个龙胆鱼，漂亮。还有这个，哇，金骨鱼，这个也是海洋中比较毒的一种鱼吧，跟那个泥猛鱼差不多。还有没给它扎了。阿信，你的泡面有了吧？这个好。挖那边还挖了一桶，走啊！不要挖了，够吃就好了。今天这个海龟太多了，这挖都舍不得走。走了。哇，小薇给呀！走了，拜拜。哎，回家了，小薇。哇，走嘞。他们，走了。
手里转就是我的发动机的，哦，走，来，头我甩过去，走你，省时间省力气，哎，有没有？方向掌握好了。船离我们码头这边比较远，所以说现在只能用这个螺旋桨来过渡了，要不然阿伯一个人压过去非常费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个小明。哇，这个天气啊，出一趟海真是不容易啊。然后今天水能收水哥呢，在这里好了另外一次，那不说了，直接开盘了，希望货多了，加油哦！开盘了，盘了，走去中华这边看一下，都让你解螺了。你还有水不是很干，底下很多，还要等一会儿，底下很多，里面有一窝。一小。都是这海域都是这一种青衣螺、斗笠螺，还有一种叫猫眼螺。这种螺反正随便怎么弄，白灼呀、酱料弄一点酱酱，都是不会。你会惊？我不会惊。今天的水还没退呢，它再退一下去一点，螺就多了。后面找一找，多一点。这里踩底，这前锋啊。说节点啊，早上9加8。哇，上25，多姐的。它这个螺一窝都是好几个。哦，发了一个了，跑出来了。来了，你看也是变色了，你看，哇，你看来了，你看我阿布来了，关了，你看来了，三个还是抱着一个，来了，这个抱着一，你看没有水它就跑开了，跑过去了。来，你现在你看，好一样，那个一群你看，你看，按住了，立住了，一群啊，有这一条，来，黑条，从哪拉过？来吧，10条，跳住了，你看，哇，你看。来了，这边，保住这个，我打你，哇，吸着，保住到处都是果螺啊，哇，问你，来了，来，黑条，哇，你看，谁家？多的有，哇，黑猫烟了，哇，来了，来吗？来了，大黑猫，大家伙，把它倒下，底下有，一群的，你看，哇，是空这么大，你看，古鱼，按住了，来了，烂土了。你看，10几公分的个米呀，那个打花的，哇，好，你看，下个，看，打花，这边打花了，这边10多米。你看，上面，这我还以为什么东西，差点给它咬进去，哎，把土那边去，把土拿过来，帮我，底下你看，这边你看，小一点，明天不要了，哎，无聊，记住。大一点，大的来，小的不要。停了，哇，来了，红胆18个，来了，还有，你看，打花生米，听见没？哇，蛮高，再给它咬进去，它给你就吓死掉了。你看还有。这个不是马腿，看嘛，哇，这个啥的声音啊？听一下，多大的劲啊！听一下，我所有的玩偶听到这赶花的声音，你看，哇，人立马精神起来了，哥们，跑到上面去了，跑到那头去了，鳗鱼先来了，鳗鱼来了，上货，来了，这里3刀。哇，这只跑到里面去了，
这一条你看，而且这花打了，你看，哎，到这里了，跑到这里面去了。哇，你看，那个会冲的，冲的。哦，这是来了，哇，7、8个，这个漂亮，已经打花去了，哇，这个漂亮，滑稽啊！这边你看，这个螃蟹了，你看，这来一个螃蟹，哎，大姐家这边，哎，来了，按住了，哇，石头蟹啊，石头里面抓来的石头蟹，来了，又冲了。里面还有你看，看蚂蚁看，哇，海里面鱼，这边还有一群啊！好多，哇，天啊！上来！哦，这里面，看见？我伸进去，哇，这个，这是你，来了，跑到那条过去了，被我赶一下跑到那条过去了。阿峰，你去那条赶一下，我去那边你赶一下，我这边看能不能不去啊？那头，你看那头，这头看一下。来了，来了，红骨鱼，来，赶快来吧，哇，赶到我这边，咱们抓住，哇，这哇，哎呦，我的战花，我这边抓到了，徒弟，啊，哇，大三刀，哇，大三刀，对吧？哇，啊，徒弟，看到没有？我这那头看见？哎，那头啊不，那头，往那头过去了，哎，那头，看到没有？哇，3刀，哇，这个漂亮，大的吧？好了，看一下还有没有？哎，没有。来，快点，我们快点，来，其他找一下，没有我们就搞水进去。来，看收获了，对吧？来，哇，来了，兄弟们，哇，今天这个你看，哦，石头鱼，哇，石头蟹，哇，还有八爪鱼2个，哇，啊，八爪鱼3个，我还有一个，哇，3个八爪鱼，你看这个石雕、黑雕，哇，大3刀，哇，还有从外里的螺，来，阿不那个嘛，还有这个蛮大的，咱们那边连弯住，水都进来，好弯住，这个呢？面多给你，我手伸到那里面打了一发跑来了，有来哇，这个要找这边了，看这个阿伯也水也进来了，水漫来了，10几公里高，捡到啊！找了，哇，再看一眼，哇，走了，回家了，走了，回家了，哇，海水涨潮了，走了，回家了，拜拜，兄弟们，走喽。大家好，我是个小明。哇，兄弟几个今天发现一个带小孩去的一个好去处了，而且马上小孩子就开学了，准备带着个神猫出来放风。然后里面的话是我们这边当地有一个比较漂亮的景色，可以带小孩子去逛一逛。来走，马上特别漂亮啊，冰丝窝子。